年了，这个封印还是没有松动。只有追本溯源，才能解开禁忌。我以毕生修为撕开时空，你要在500年前阻止他的结印。三生缘回到过往，替父王杀了降龙大师。 魔由心生，万法归宗。修一劫，天地无根；万物无相，万象皆虚。四海之内，神鬼俱显。葫芦，下来！喂，水妖气息那么重，咱们都是些小鱼小虾呀。小鱼小虾也是妖，抓一个算一个吧。哎。太子，你是太子啊？就一拳啊？我从来没有听说龙广海有一个这么弱的儿子。哦，谁是他儿子？ 100年前，我的父亲被龙王海所杀，没有办法，我才带着旧部渔人逃到此地。我以为什么呢？原来你们搞错了，我们是来收服龙广海的。哎，不是这样啊，我们把这个太子拿来做饵，勾出龙广海。啊，算了吧，不要伤害无辜了。好吧，走吧。